据台湾媒体报道，争取国民党2024大选提名的郭台铭近期动作频频。民进党秘书长许立明表示，他观察到郭台铭和侯友宜民调已打平，甚至郭台铭还小赢一点点。据台湾媒体报道，近期郭台铭频频跑议题，声量走高。根据台湾网络声量最新调查，郭台铭超车其他可能候选人，甚至赢过被称为话题王的台湾民众党主席柯文哲。民进党秘书长许立明就提醒，他观察到郭台铭民调不仅和侯友宜打平，甚至还小赢，民进党要审慎以对。其实我们关注的不是郭台铭的个人声量，而是郭台铭他这几天提出来的什么不要议会监督各县市盖核电厂，那所引起的高声量正负比。郭台铭声量看涨，而他也趁热打铁。5月7号将在高雄举办首场造势大会，紧接着5月9号在屏东举办，要把气势再往上冲。而传出侯友宜阵营也有动作，由资深蓝营新北市议员统筹，可能在5月中旬举办造势大会。你要成立侯塞磊的后援会，或者是5月13到15的造势活动，这个目前都是在纸上谈兵。国民党的候选人还没有正式出来。我们不会有任何的一个动作，能否真的举办还是未知数。报道称，因为这个时间点，新北市议会还在总质询阶段。市长，四个字，友谊长存。谢谢。友谊长长久久，我们两个可以建构友谊的桥梁。过去这跟你爸爸无关，是我们两个之间的友谊桥梁。这可能是近期我最后一次在质询台上碰到市长。人生有很多的机会，大家只要。为人民做事。他没称新北市议会的总质询还没有结束，侯友宜恐难以脱身，但挺侯友宜的势力已经蠢蠢欲动。